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若娜。如果你想要在实况中唱歌，也能拥有像是在 KTV 那样的 echo，也有人说是混响，也有人说是回音的这种效果的话，那只要几个步骤就可以达成咯。首先，我们要到这个网页。那关于网页的部分，我会把它连接，会有2个网站，那我会把2个网站连接都放在影片的简介栏里面，让你们去做下载。好，那我们先来看画面。那画面中会有2个载点，一个是32bit，一个是64bit。这边如果有人不知道自己要安装哪个的话，请你打开你的 OBS， 左上角会显示你的 OBS 目前是哪一个位元率的。像我是32的，那我就是安装32的，就是安装下去就可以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去下一个网站。这个网站就是效果插件的网站，那它的右边有很多的载点，我们只需要下载下面这个 Order 1.3.1 下面的，把它下载之后，你会得到压缩档。那压缩档打开会长这个样子。那前面有提到，我说我是用32位元率的，那我这边就必须安装 VST32。这个是我要安装，像有些人如果是64的话，那你就要改安装下面这个 VST64， 那我就把它安装下来。下一步，同意。下一步，下一步，安装，这样就安装完成了。好，那这个压缩档就可以把它关掉。再来是 OBS 的设定，那我们 OBS 这边看到音效混音器，然后有个麦克风输入音效，就是我们现在麦克风输入的这个部分，然后这边把它点开，右边齿轮点开，我们先打开监听，先让我们能听到自己的声音。打开齿轮之后，最下面进阶音讯属性。这边进阶音讯，然后会得到这个页面，然后这个页面出来之后呢，我们是用中间这个嘛，我们要选仅监测，输出为静音。好，这个时候就可以听到自己的声音了，然后就可以关闭。关闭之后再来一次，这个齿轮这边点开，这是要按滤镜，滤镜点开之后。出现这个框框，那它左下角有个加号，我们按这个加号，第一个 VST 这个外挂程式，按确定，然后就会出现我们刚刚安装的 TAL Reverb 4，这个才是我们刚刚安装的。好，我们点选下去之后，就会听到哇，我们现在的声音很像在山洞里。下面的开启外挂程式界面，把它点开，可以去做效果的调整，可以调的像山洞啊、奇怪的地方，还有这个都可以去做微调整。好，空间，好高低，好，这边你也可以把它取就叫它的叫它专有名词。然后，如果你不想要的时候，你就直接把眼睛点掉，那你就不会有这个效果。想要的时候把它点开，想要调整的时候再按这边把它去做调整就可以了。那这就是今天的教学，你就可以开始唱歌了。好，那我们就想要关闭。那如果今天的影片教学对你来说有用的话，还算实用的话，那请记得帮我订阅一下我的频道，谢谢。